民众今天出游要注意，中南部空气非常糟，许多地区的会致癌的 PM2.5 浓度达到有害的紫爆等级。今天是因为东北季风减弱，加上气温回温，导致中南部大气扩散不佳，空气污染物持续累积，包括彰化20、云林斗六、台南新营、高雄桥头、凤山左营、仁武等地区 PM2.5 浓度都已经超过71微克的紫爆等级，空气不佳的情形将会持续到明天。